说的夏六月暑雨既止，欧阳子坐于树间。另外苏东坡也经常称自己为苏子，这是一个惯例啊，赤壁赋里面就多次使用过，而且他还写过很多诗，寒生画马真是马，苏子作诗如见画。所以此处的欧阳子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欧阳子方夜读书，就是欧阳先生在夜晚阅读书籍，完全没有问题。此处的方是表示时间的副词，是正在的意思。苏东坡在《石龙山记》里面也用过啊，鱼方心动于环，而大声发于水上。东坡先生当时遇到的是水声，而欧阳先生遇到的是风雨声。闻有声自西南来者，闻是听到的意思啊。